俗语正月打雷，遍地是贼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正月打雷好不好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水生。现在呢已经进入到正月了，一到正月呢，气温就开始回升了，降雨呢也开始增多，打雷的天气呢就开始出现了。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啊，也可以碰到这样的情况。如果在正月里面突然天空中放了一个雷声，那么我们家里面的长辈呢就会说到正月打雷，遍地是贼。那么这句话听起来呀非常有点吓人。那么正月打雷和遍地里面到处是贼又有什么关系呢？今天我们就来一起看一下。首先我们先要了解一下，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会遍地出现贼呢？那么可能呢，因为当年他们家里面口粮不够吃了啊，家里的条件也不好了。那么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，那可能啊就是今年的粮食没有大丰收。那粮食不够吃怎么办呢？那就只能啊偷偷的跑出去偷点吃的。由此呢，这句谚语的意思啊就明了了。如果在正月里面打雷的话，那可能对往后的庄稼生长产生一个不利的因素，可能呢还会影响到粮食产量的问题，不会出现粮食丰收。其实呢，这句谚语啊，它是一种夸张的说法。正月打雷，并不是说地里面贼是非常多的，只是说间接的表达了地里面的庄稼生长出现了不好的情况了。所以呢，在以前的人们在正月里面听到打雷声是非常害怕的，他们不是怕地里面的贼，而是怕见了粮食收成的问题。这正月到了，在这里呢，也衷心希望我们全国所有的地区在正月里都不会出现打雷的情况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你们那里打雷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我是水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